这个全新蓝山的底盘是不是不太行啊？最近听到有蓝山的车友说自己的全新蓝山底盘呢，在路过颠簸路段的时候啊，会听到咕噜咕噜的异响。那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首先啊，如果你的蓝山也有这个问题，那这个声音我告诉你啊，其实是正常的，因为新蓝山这台车啊，它是标配 CDC 的，那也叫电控减震悬架。为大家科普一下这玩意儿是干什么的，它呢是可以根据实际的路况每秒1000次的对路面信息进行一个智能反馈。当车辆遇到颠簸路面的时候，减震器就会自动调节阻尼，这主要是为了提升乘坐的舒适度的。而我们听到那种咕噜咕噜的声音啊，其实是减震器内部的油液流动冲击阀体工作的声音，这个都是公开资料，大家你随便网上查都能知道啊。还有一点啊，就是现在呢是冬天，其实呢胎压可以稍微放一下，大概在2.5到2.7之间。如果高了，其实在乘坐体验方面呢也不会特别的好。客观的来说啊，全新蓝山这台车的底盘调教呢，跟理想的那种软软和和的魔毯悬架还真不太一样，不是那种一味的去强调软，而是有点像德国车那样，在过减速带抛逃路面的时候，带了那么一点韧劲儿。你别看这么一小小的韧劲儿啊，这其实是很吃工程师经验的。好处啊，就是兼顾了一点操控性，在高速行驶和转弯的时候侧倾也更少，那也会更稳定。最直观的感受就是不容易晕车了。那缺点嘛，那就没有那么软。其实底盘这东西啊，跟我说没什么用，需要大家亲自去试驾了才知道。那为什么底盘都在强调调教2个字呢？那这个啊，因为它是需要经验，需要多年累积大量数据才能做到的。那这个不是短短2-3年搞得定的啊。所以我觉得大家在买车的时候啊，别老盯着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那玩意儿其实家里都有。咱们买的是车，车呢是开的，那好不好开才是最重要的。你们觉得是不是这么个道理啊？